午餐不懂吃什么，午餐不懂哪里找。我 YC 今天来到古斋拉面。最近在 IG 上看到我几个朋友都一直打卡这间店，看到他们拍的食物都好像很不错这样，我们去试试看。走。猪排豬雜粥，料蠻多的，粥屬於那種綿綿的，味道很清甜，很有家的味道，滿滿的內臟。招牌鹹菜酸辣四喜粉，四喜就是這4個配料。我叫的是粗米粉。它的湯呢是比較重鹹菜的味道，後勁會帶出一點點辣，而且越喝越開胃的這個湯。爆爆脆。這個很脆，味道很像蝦餅。腐竹、湯筒、炸雲吞、白酒炸魚肉粉，我叫的是東莞米粉。湯的酒味比較重，而且還是有點帶甜的，因為它放蠻多枸杞在裡面的。炸魚，我覺得這個組合很搭，魚、東莞米粉，還有這個白酒湯，完美。好上頭啊！吃麵吃粥都好呢，都可以配上這些小吃。炸腐皮、炸豬肉漢堡餅、炸豬肉條子、手指魚。